家晚上好。今天我想要分享一个我家婆的一个见证。我家婆其实一向来她是住在沙瓦的啦，所以我每一年都回去一次。所以每一年回去哦，从认识到她现在哦，她的咳嗽的问题啊，一直都没有改善。就说她每次回去的时候，她讲话一下哦，她就会咳嗽这样子啊。可是我有问她你有没有去看医生啊，还是什么东西啊？到底是什么原因这样？可是她讲其实也没有，这种医生是看了啊，不过就是说敏感哦，也没有其他的药物可以治疗还是什么啦。就是她每次讲话的时候，她就会咳嗽，很不舒服这样子啊，会一直很困扰她这样子。我丈夫看到了也是很心疼的，所以因为我认识了这个营养免疫学啦，我知道其实很多我们的问题哦，不是说药物可以治疗的，也未必有药物可以治疗我们这样子的一个问题啦。所以我也了解到他所面对的危机啊，因为年纪有了嘛，还有因为这家庭主妇嘛，受炒菜油盐一定会多多少少几十年来一定是影响到他整个免疫系统的这个功能哦。所以就是因为了解营养免疫学啦，然后我就跟他分享这个科学，然后他也认同啦。其实很多我们的问题哦，不是说药物可以治疗，所以我们就需要靠我们的这个免疫系统哦。所以那时候过年嘛，说回去的时候我就帮他订了一盒这个川姆门哦，就寄到去他福建，然后他就开始享用了，一天一包就叫他冲来喝咯。然后他告诉我，差不到1个月的时间哦，他的咳嗽的问题就改善了很多，他就不再这样，他的那个咳嗽就没有了。所以我们觉得，这个我们这样这个营养免疫学的产品啊，它的效果其实是蛮快一下的。几十年来的这个敏感问题、咳嗽问题哦，只是在区的不到1个月的时间哦，它已经改善了这么多。所以其实我很感恩感恩赵飞博士研究了这么棒的这个产品啊，也让我们因为了解这个营养免疫学知道很多问题都是因为我们的免疫系统出现问题。然后只要我们用对的营养，我们就可以改善我们这些困扰了。虽然它不是一个大病不过它一直会困扰着像我们所以因为这个营养免疫学的产品，所以让我的家婆受惠，所以我很感恩赵飞博士的研究。我的分享就到这里。